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在灵异局工作的第10年，因为未婚，我妈给我定了一门婚事。女方出身商业世家，传闻人品佳，情商高，懂礼数，私生活圈子干净。最主要是我爸好友的女儿，看着母亲日渐苍老的容颜，对亲友们儿孙绕膝的艳羡，让几年回不了家的我心生愧疚，于是点头答应。领导知道后，特意给我定制了一对婚戒作为新婚贺礼。婚礼当天，宾客满座，在婚礼开始前，我却发现我的那枚戒指竟然戴在了未婚妻秘书的狗脖子上。我强压怒火，质问他：这是婚戒，为什么在你的狗脖子上？你觉得这样合适吗？面对我的质问，对方满是不屑：一枚戒指而已，林总说了，他想给谁戴就给谁戴，你的戒指已经准备好了。我看向扔在桌上的素圈银戒指，冷笑一声，拿出手机拨通了林薇的电话。林薇，距离婚礼开始还有2个小时，再不把戒指从狗脖子上取下来，婚礼也不用举行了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心中警铃大作，婚礼上会有单位的领导伪装成宾客前来送礼，到时候要是看到单位专门定制的婚戒戴在狗脖子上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电话那头传来林薇冰冷而不耐烦的声音：一枚戒指而已，你能不能不要无理取闹？无理取闹！我深吸一口气，竭力让声音听起来平静。林小姐，今天是我们结婚的日子，你觉得把属于新郎的那枚婚戒戴在狗脖子上合适吗？随你怎么想，我没空陪你闹。话落，电话里传来了挂断的嘟嘟声。我难以置信地看着挂断的电话，人品佳，情商高，懂礼数，这就是所谓的名门闺秀。一旁的罗秘书见状，脸上的嘲讽更甚，阴阳怪气地开口：呵，真当自己是林总的心头肉了，醒醒吧你！他说着，眼神上下打量着我，像是在看一堆垃圾。你看看你，浑身上下除了今天这身新郎服，有什么拿得出手的？你以为你提供一对婚戒就能让林总高看你一眼吗？像你这种攀高枝的凤凰男，我见得太多了，就算结了婚，林总也不会多看你一眼的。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我多少能看出这位罗秘书和林薇之间有特殊关系了。我冷笑一声，抓紧时间把的戒指拿下来，消毒擦干净，放回盒子里，不然我就报警。罗秘书像是听到什么天大的笑话一样：报警？谁会因为你的一个破戒指出警？我咬紧牙关，气得浑身发抖。我在项目里拼命，就连最顶层的领导都对我笑脸相加，今天居然被林薇的一个小助理一次次刁难。我没有多说，拿出手机直接拨打了报警电话。电话还没打通，手机就被大力拍掉在了地上。罗秘书那张白净的脸瞬间怒目圆睁，双目赤红。王八羔子，老子的话你当耳旁风是吧？他骂着的同时，身后的罗威奈犬也就开始对我狂吠，庞大的身躯直接往我身上扑。这畜生体型骇人，体重大概180斤，比我还壮实。巨大的冲击将我狠狠灌倒在地，2只爪子将我死死摁在地上，张嘴就开始撕咬我的肩膀。剧烈的痛感传来，浓烈的血腥味在鼻尖散开，疼得我眉头一皱，眼前发黑。好狗，好狗，给我咬死它，往脸上咬！一旁的罗秘书在为狗加油助威，声音里是难以掩盖的兴奋。狗仿佛听懂了他的指令，
毫不犹豫地转向我的面门。我知道今天不是他死，就是我亡。强忍剧痛，本能双手钳住狗的脖子，腰腹发力，侧摔翻滚，咔嚓一声，清脆骨骼断裂声骤然响起。庞大的狗剧烈抽搐了几下，随即瘫软下去，没了声息。罗秘书刚才还兴奋着的脸顿时僵了下来，眼里的怒火难掩。陈放，你竟然杀了我的狗！说着，抬脚就往我身上踹。闹够了没有？一身穿鱼尾婚纱的女人身姿摇曳，身后还跟着几个一看就有些身手的女保镖，长相妩媚，身材凹凸有致，确实是个顶尖的美人。罗秘书见靠山来了，立马贴了上去，声音里都带上了几分委屈。林总，您送给我的罗威娜被他弄死了，你知道的，因为是您送的，我很珍惜。林威眼神看向地上已经了无声息的罗威娜，脸色顿时难看。他抬眼看向我，眼神里都是不屑。你就是陈放是吗？我忍住手臂上的痛，伸出手挤出一抹恰到好处的微笑。你好，我是陈放。这狗话还没说完，林威二话不说，让身后的女保镖上前，一脚踢向我的膝盖。我不管你是谁，现在立刻马上给小罗道歉，给这条狗磕头。刚刚花了力气，现在身上的伤还在流血。我被女保镖这么一踢，一只膝盖控制不住地跪在了地上。我被这一连番的骚操作语塞当场，随即冷笑一声，一把挣脱女保镖的束缚。要不是因为我的身份特殊，不仅代表我自己，更代表单位，今天这些小喽啰根本没有这个机会在我头上放肆。林小姐，你好歹也是出生在商业世家的女儿，没人教过你应该怎么为人处事吗？这么不分青红皂白的让我道歉，甚至给一条狗下跪，你还讲不讲道理了？讲道理？林威秀眉一挑，眼里都是轻蔑和嘲讽。道理，在海市，我就是道理。谁知道你妈和我爷爷说了什么？如果我不嫁给你，那就只能让我去联姻花花公子，要不然，你觉得像你这样乡巴佬，林家的门你都不配踏进来一步。我不可置信地听着他的话，只觉得眼前这个女人蠢笨如猪。老爷子既然让她嫁给我，那肯定是知道我的身份。那是我求着让你嫁给我的吗？你要是不愿意，大可以回去和老爷子说你不愿意，而不是用一条狗来羞辱我。罗秘书听到我这么一说，顿时笑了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整个海市有多少人想要入赘林家？你有这个机会，你还不识好歹？一旁围观的婚礼后勤人员开始议论纷纷。这男的是不是脑子抽了？能进林家做女婿，那可是泼天的富贵啊！就是，装什么清高啊？听说是在单位上班的，估计一个月工资才几千块钱，还没我们高呢。有这么一个机会还不知道珍惜。林威见我还是不为所动，声音又冷了几分。现在立刻马上和罗秘书道歉，不然这婚就不用结了，不结就不结。像你这样的女人，还不配做我陈家的儿媳妇。现在把戒指还给我，我立马就走。这个婚不结也罢。我的声音铿锵有力，没有丝毫开玩笑的意味。林威被我的话惊得站在原地，气急反笑。你，陈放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我是林威，我是林氏集团唯一的继承人林威。你确定要取消这门婚事？我管你是什么李威还是王威，今天的婚我不结了。我声音平静，没有丝毫的波澜。林威被气得整张脸涨得发红，罗秘书连忙伸手揽住了他的腰。林总，他不结就算，老爷子这么疼您，
肯定不会让您去联姻的。被罗秘书这么一吹耳边风，林薇的脸色好了许多。她连忙继续说：“林总，您身材好，长得漂亮，能力出众，是多少男人的女神啊！况且林家只有您一个后代，无论您嫁给谁或者不嫁，林家都是您的。”罗秘书不愧是林薇的狗腿子，几句话就让林薇展开了笑颜，脸上是难以掩盖的得意。随即林薇顿了顿，低声道：“可是宾客们都已经到场了，这会不会对林家不好？到时候爷爷对我的感官不好怎么办？”罗秘书伸手捏了捏林薇的肩膀，谄媚道：“林总，这你不用担心。今天的婚礼宾客名单，请的大多都是和林家有合作的集团。为了维持合作，他们不会因为这点小事就得罪林家的。您作为林家唯一的继承人，尽管做您想做的事，属下会一直在您身后支持您的。”林薇被这一番话感动得一塌糊涂，看着罗秘书的眼神都带上了几分小女人的娇羞。还是你好，要是我以后的丈夫和你一样体贴懂事就好了，而不是像他这种出身寒酸还喜欢装逼的普信男。我身上的伤口还在不断的流血，身体和心理上的疲惫让我已经没有了耐心。眼神冷冷扫向林薇，声音淡淡：“既然这婚不结了，还请林小姐把我的戒指还给我，连带着女方的那枚一起。戒指对我有特殊意义。”林薇听到我说的话，看向身后的女保镖，从包里拿出一沓红彤彤的钞票，二话不说的砸在我的脸上。不就是一对戒指吗？我林家什么戒指买不起？这些钱够你买10对了，你双手双脚换着戴都够了。看着漫天飞舞的钞票，眼睛眨都不眨一下，声音依旧淡淡：“林小姐，我再重申一遍，这对戒指对我有特殊的意义，不是你用钱就能买来的。”这话一出，全场哄堂大笑，后勤人员指着我议论道：“笑死我了！这戒指对于林家来说根本就不算什么钱，他竟然能够说这种话，哈哈哈！谁说不是呢？要是我拿着钱就滚蛋了，丢死人了！”林薇沈笑一声，厉声道：“陈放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我都给你钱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一对破戒指能有什么特殊意义？还是说是你妈用特殊手段赚来的钱给你攒的彩礼？”说到这，他顿了顿声：“哦，对了，说起你妈，从你3岁起就拉扯你到现在，肯定攀附了不少男人吧？听说你爸死得早，死之前还不常在家，你保不齐是你妈和哪个野男人生的野种吧？既然这样，这对戒指实属有些脏了。”立马让人把这对戒指当场熔了。提到父亲，我浑身的血液都直冲头顶，巨大的悲伤和愤怒笼罩着我的全身。我的父亲和我一样，都是绝密项目的从事人员，在我3岁那年，彻底倒在了战场上。从那以后，上面每年都给我和母亲帮助，我上学的学杂费全免。研究生毕业后，我也义无反顾地选择了这条路。我扪心自问，我们陈家从来没有对不起人民，对不起自己，现在却被一个什么狗屁都不通，仗着家里有点钱和势力的女人这样羞辱。我抬眸，眼神死死地盯着林薇：“你确定你要这么做是吗？”林薇讥笑一声，抬起下巴扬了扬：“怎么？你是觉得我不敢吗？今天就算你死在这，也没人敢多说一句话。”下一秒，化妆间的门开了，2、3个穿着专业服装的人，推车上有一个非常精密的仪器。林薇见状，立马道：“把他给我摁住，跪在地上，让他看着戒指化成水滑落。”
几个女保镖上前一把摁住我，尖锐的指甲狠狠插进我的伤口，铁棍敲在我的小腿上，让我双膝猛地砸在了地上，痛感席卷全身，痛得我后背都被冷汗湿透。我拼命挣扎，高声制止：林薇，住手！你要是今天把戒指融了，你们林家下辈子都翻不了身。罗秘书将戒指从狗脖子上取下来，连带着女方的那枚戒指，二话不说扔进了机器里。他3两步走到我面前，抬手就是狠狠一巴掌。狗东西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还在嘴犟，只要你求饶，说不定林总可怜你，还能让你从这里完整的出去。看着逐渐融化的戒指，我的心顿时坠入了谷底。林薇看到我的表情后，心情顿时大好，挥了挥手放开他。就在身体解除桎梏的那一刻，我掉在地上的手机响了起来。看到上面的号码时，我立马摁下了接听键。小陈，技术部的同志反馈，你的婚戒出现了问题，你是不是遇到什么事了？领导担忧且严肃的声音从听筒里传来。我眼神看向周边的所有罪魁祸首。领导，我现在在海市金豪酒店，婚戒被人融了，那可是特殊材料制成的，为了你这对婚戒，几十层报备才特批下来的，是谁这么大的能耐？领导语气极其愤怒。我顿了顿，随即道：是林家，海市林家，他们不仅融了婚戒，还说今天就算我死在这里，也没人敢说什么，而且他们还侮辱了我的父亲母亲，说我是个野种。说到这，我的声音带了几分哽咽。电话那头的领导沉默了片刻，冷声道：把电话给林家的人，我倒是要看看是什么人物有这么大的能耐。罗秘书听到这话，抢先一步从我手里夺过手机，对着屏幕那头开始大放厥词：你是什么东西，也配合我们林总说话？我告诉你，林家不仅在海市有权有势，在全国也是说得上话的。你要是敢插手今天的事，林家不会放过你们。话落，罗秘书反手将我的手机也扔进了机器里，在高温下瞬间化成了灰烬。林薇看着罗秘书的动作，星星眼都出来了。我勾唇一笑，像看傻子一样看向林薇：林小姐，你就不怕你这个秘书得罪人吗？林薇对于我的话根本毫不在意。罗秘书狂妄一笑，对我呸了一声：蠢货，还是谁不知道，只有不敢得罪林家的人，没有林家得罪不起的人。话刚落，就有人连滚带爬的冲进了化妆间。林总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一群全副武装的人，点名要见您。林薇被冲进来的酒店经理吓了一跳，秀眉拧紧，声音里带着明显的不悦：全副武装？这里是海市酒店，是我们林家的产业，谁敢在这里撒野？那经理脸色惨白如纸，嘴唇哆嗦着，说话都不利索。不是撒野，林总，他们直接封锁了整个酒店，天上还有特殊编号的直升机，点名要见您。直升机？罗秘书嗤笑一声，像是听到了什么天大的笑话一样。老王，你老眼昏花了吧？什么直升机敢在我们林家头上飞？我看你是……话音未落，一张特殊材料制成，上方有特殊编号的直升机出现在窗外，整个化妆间瞬间陷入死寂。刚才还在议论纷纷的后勤人员像被集体扼住了喉咙，脸上看好戏的表情瞬间凝固，随即被难以置信的惊恐取代。有人下意识地看向窗外，浑身开始发抖。罗秘书脸上的嘲讽僵住了，一丝慌乱爬上了脸。他转头看向林薇，
随即挤出一抹笑。林总，这应该是哪个部长演的部门搞的演习，或者是弄错地方了。而且今天是您的婚礼，也不排除老爷子邀请了重要人物为您撑腰呢。林薇听到罗秘书这么说，脸色顿时好了许多。行，那我们出去看看，把他带上。说着，几个女保镖上前一把架住我的身体，把我往外拖。刚到酒店门口，我一眼就看到了我的直属领导。对视的那一刻，我看到了他眼眶微微泛红，脸上是难以掩盖的怒火。罗秘书抢先一步站在了林薇面前，对着面前的一群人开始质问：你们是谁？这是林家的产业，谁允许你们没有经过报备就到这里来？为首的同伴在听到罗秘书的话后，语气冷淡：我们查到你们毁坏了国家特殊材料制品，并且辱骂威胁公职人员，数罪并罚。你们的行为严重危害他人安全，请立即配合我们调查。林薇看着眼前真枪实弹的一群人，脚都软了，抖着声音道：你们凭什么带我走？我可是林家亲生的孙女，你们知道林家是什么东西？你们吃的穿的一针一线，什么不是出自人民的手？仗着自己有点权势就罔顾法轮吗？从现在开始，林家破产。同伴声音冰冷，语气里带着毋庸置疑。在婚礼现场的嘉宾见迟迟没出现新郎新娘，听到动静出来查看，却正巧看到这一幕时，顿时沸腾。我的天爷，能让林家破产，这新郎到底是什么来历啊？这可怎么办啊？我家上周才和林家签了1个亿的合同，不得大出血啊！这男的不是说是个单亲家庭出生的乡巴佬吗？怎么又这么大的权力，能让上面的人为他出头啊？我爸今天让我来参加婚礼，就是为了跟林家搭上线合作一波，还好没合作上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啊！林家这些年欺软怕硬，终于有人出手收拾了。我甩开女保镖的控制，一瘸一拐地走向林薇，对上她那双因为惊恐而泛起水雾的眼睛，冷声道：林小姐，我一再警告过你，那对婚戒对我有特殊的意义，是你非要这么做的。还有你这狗腿秘书，今天你犯的错，有1半以上都是他怂恿的。你还自诩林家继承人，海氏名媛，商业女强人，在我看来就是一个没有丝毫主见的蠢货。还有你身后的这些保镖，一次次的将我控制。还有最重要的，你竟然敢侮辱我的父母。说完，我看向伙伴，他们侮辱特殊从事人员，应该一起带走是不是？伙伴点了点头，向我投来一个安慰的眼神。没错，对你动手的、动嘴的，都会被统统带走。罗秘书看着手上的手铐，不敢置信地瘫软在了地上，对着我开始磕头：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以为。我往一旁挪了挪步子，冷声道：你以为什么？这些年仗着林家的权势欺负了不少人吧？我没再看他一眼，任由他被求救着被同伴控制住。林薇看到罗秘书被带走，强撑着的身子终于再也站立不住，直接倒在了地上。他抬起双眸，一脸惊恐地看着我：陈放，你究竟是谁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我勾了勾唇，不屑地看向他，冷声道：我是陈放啊，就是你口中那个乡巴佬，爸死得早，妈拉扯大的底层人。我不想再多解释什么，只想快点回家。今天的婚礼没有按时进行，我妈还在准备好的婚房里等我回去。不敢相信她要是知道今天发生的事，该有多难过。我转头看向伙伴，挤出一个感谢的笑容。
把人带走吧，我得回去看看我妈。住手！我回过头，便看到一身中山装的林老爷子颤颤巍巍地从豪车上下来，身旁的助理想要扶着他，他却拒绝，一步一步地朝我走过来。他站定在我面前，狠狠地剜了一眼林薇，随即一巴掌狠狠甩在了他那张精致美艳的小脸上。你个蠢货！我林家怎么会养出你这种目中无人的东西？随即在众人的目光下，林老爷子扑通一声跪在了我跟前。小陈啊，今天的错都是因为我叫女无芳，她父母去得早，她是我一手养大的，我被她这么一跪，吓得连忙跳开，不是因为我怕她，亦因为我是公职人员，再者是因为她是长辈。我弯下身将老爷子扶了起来，声音没有丝毫波澜。林老爷子，今天这事不是您下跪就能一笔接过的，今天这件事实在是就当是我陈放，和林家没有缘分。话刚落，林薇就立马站了起来，对着我狠狠一推，爷爷，你为什么要给他下跪？他不过也只是一个狗仗人势的东西，比我高尚在哪了？反正我今天没错。在场的众人在听到林薇的言论时，顿时倒吸了一口凉气。这林小姐是疯了吧？林老爷子这样的身份，这样的年纪，都在这么多人面前给这小子下跪赔不是了，他竟然还敢叫嚣！这种蠢女人娶回家就是祸害，指不定哪天家就被他给败光了。幸好没成啊这门婚事，要是我，周围看戏的人你一言我一句的。林老爷子的脸色越来越难看，他拎起手里的拐杖，往林薇的后背狠狠一敲，闭嘴，你个蠢货！随即他看向我，继续陪笑道，小陈啊，这孩子失心疯了，之前我就说过他这个罗秘书一肚子坏水，让他不要听信谗言，但是这孩子从小就心善，看小罗出身不好，才把人留在身边当秘书的。今天的事情是我们做的不周到，你看你妈妈这么喜欢薇薇这孩子，不如这婚礼还是继续如何？我听着林老爷子冠冕堂皇的借口，只觉得搞笑，听着是在教训林薇，实则是在为林薇开脱。我刚想开口，不远处就传来了一阵铿锵的声音，不可能，我绝对不会让我儿子娶这样的女人，要不是看在孩子爸爸的面子上，我压根看不上这样的女人。我循声看去，母亲一身红色旗袍，那张为了婚礼而精心修饰过的脸，现在满脸担忧，双眼通红。我几步上前扶住母亲，声音喃喃，妈，对不起，我今天……我妈看了，心疼的看了我一眼，拍了拍我的手背，径直走向林老爷子，声音淡淡，林老爷子，这门婚事可不是我求你的，是你自己让人找上门来，说陈放他爸和你儿子曾经在工作上是好友，一同牺牲在事业上，我想这样的孩子必然不会差，才答应了这门婚事。你再三保证，我儿子娶你孙女以后一定会幸福，可是现在还没结婚呢，就对我儿子这样羞辱，甚至羞辱我的丈夫。林老爷子身形一晃，看着我妈的眼神都带了心虚。陈家媳妇，对不住了，这件事确实是我林家做的不对。随即林老爷子看向一旁的林薇，眼神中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，是失望和惋惜。他缓缓开口，林薇，其实不是林家亲生骨肉，我儿子牺牲后，儿媳妇没能承受住悲痛，带着孩子一起自杀投河，尸体打捞的时候没有发现孩子的踪影，机缘巧合之下，我收养了林薇，把她作为林家继承人培养。我没想到我的这番举动竟然害了林家，更是伤害了陈家。
即日起，我林家将林威移除族谱，断绝关系，接受调查。等事情尘埃落定，会把亲生孙女接回家。话音刚落，刚安静下去的吃瓜群众再次沸腾。原来不是林家的种啊！我说怎么这么坏？林老爷子真是倒霉啊！一家子都没了，捡了一个孩子回来养了这么多年，养出一个白眼狼，不仅没给林家带来好处，还把林家搞成这样，真是家门不幸啊！林威惊恐地看着林老爷子，眼泪成线一样往下掉。爷爷，你说什么？我怎么可能不是亲生的？您胡说！这么多年，您这么疼我，我怎么可能不是亲生的？林老爷子没再多看他一眼，反而转而一笑，看向我妈。陈家的，林家已经和林威断绝了关系。你看这门婚事，本来你也是因为我儿子和你家那位的关系定下的，现在林家真千金找到了，这门婚事就继续吧。虽然那孩子还得学习一段时间，但不必了。我只想我儿子幸福快乐，而不是成为你们这些有钱人利用的工具。林老爷子话还没说完，就被我妈厉声打断，只希望我幸福快乐。听到这话，我的眼泪顿时夺眶而出。妈，是儿子不孝。我妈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看着我身上的伤口，心疼道，比起抱孙子，妈更希望你过上自己想要的人生。林老爷子看这件事已经没有缓回的余地，深深叹了一口气，看向我的直属领导，各位领导，今天发生的事情，我林家全责，我不会推卸责任。至于这两位罪魁祸首，直接带走吧。这话一出，林威才完全惊醒，自己被林家放弃了。罗秘书原本摁住，就吓得浑身发抖，听到自己要被带走，连忙求饶，不要，不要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他的求饶顿时让林威如同疯魔了一样，他双目通红，三两步走到罗秘书面前，脱下脚上的细跟高跟鞋，下一秒鞋跟弹出尖锐的刀片，他抬手狠狠往罗秘书脸上招呼，下一秒尖叫声响彻整个酒店门口。啊！罗秘书的嘴巴被刀片划至耳根，场面血腥可怖，立马有伙伴上前制止住了林威，随即用手铐控制住了他。林威任由他们控制住，脸上露出癫狂的笑容，哈哈哈，都怪你这张破嘴，说得天花乱坠，我才会误入歧途。如果不是你，我就是林家唯一的继承人，哪里还有那个小贱货的事情？林威和罗秘书以及刚刚辱骂我的那些人都被一一控制住，移送相关部门进行调查。林老爷子看着上了车的两人，松了一口气，气还没松完，我的直属领导开口了，林建东，你们林家这些年涉及的灰色产业数不胜数，甚至勾结了不少人，你别以为你能逃过这一切。来人，带走。解决完这场事件后，领导给我放了几天假，让我带着母亲一起看看世界。第一件事，我们就去看望了我的父亲。墓碑上年轻的脸庞停留在我3岁那年，而我不后悔，走了他的老路，这一条通向光明的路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